让开炮台，咱弄车队。好，走。准备。好。让土八路跑了，快追！土八路交话，偷偷的保护铁路。快，都回来，保护铁路了。 让去侦察鬼子的炮楼，没有让你撬铁轨啊！我其实想捎带脚打两把砍刀，没想你没那金刚钻，就别揽那瓷器活。 别说是我兄弟了，丢不起那人都。咋？俺去扒鬼子铁道还扒错了？逞什么能啊！你这不是帮倒忙吗？那也比你强，你还不敢去了？谁都少说两句吧。要是没有陆参谋，这回啊，你们现在还不定在哪呢。
呀你？魏州一带的治安状况急剧恶化，你们的保安团无能，回去告诉你的父亲，尽快的成立亲善会，把这个地方有影响的人都拉在一起，效忠天皇。陛下的武士居然兴师动众跟几个缉拿人在纠缠，这是耻辱！不要忘了，你神圣的使命是什么？守住正太铁路，事关整个北支那战区的核心利益，这是皇军征服支那的前提，也是以战养战的基础。至于对付那些支那人，我们更需要的是老爷。这亲善会会长和维持会会长到底哪个官大呀？不管啥会，那都是日本人说了算。那咱当会长干啥？哎呀，戴上这汉奸的帽子也就罢了，谁知道亲善会是哪路衙门呢？哎，咱不如学王县长，请个日本人呀下个委任状，当着大家伙的面呀都念一遍。哼，我还就不信了，在这个地盘上谁敢不当回事儿？做人呐，不能学王景岳。那阎锡山来的时候，他姓阎；现在日本人来了，他又姓日，天生一个哈巴狗。那人家呀也能当县长。你不要光以为日本人不好惹，这山上的土八路也不好惹。这赶上倒霉，你下炕就能磕掉大牙。哎，天不转地转，山不转水转呐，讲究点吧。头村的那个疯女人跑到咱们观里来了。俺能打鬼子。你能打鬼子？嗯。那娘们家的没羞没臊，赶紧滚蛋！哎，走不走你？姑娘，走吧，走吧，走走走走。姑娘，你太任性了，你别总跟着他们。他们在这儿可千万不敢让外人知道啊，要是万一走漏了风声，让鬼子知道了，可就……拿着，拿着。Thank you.
来喽，正宗的北瓜粥，溪流甜喽。来，哎，来来来来来。哟，你们国军也喝这个呀？谁要再说我是国军，我就给他急了啊！我是解放军，瞧瞧，神气上了。瞧，有本事，你小鬼子神气去！我是警绥军。哎，坐坐坐，您别和那没见过世面的一般见识，您是大人物，连严长官都见过。我说，你少说几句，啊？你消消气儿。老子来这儿不是当缩头王八的。哎，来来来，多吃点，多吃点啊！来，李队长，身体好些了吗？哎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我让英英又煎了两副汤药，一会儿就给您送过来。多谢了。李队长，近日山下不太平，今天又有生人闯入道观。恐怕李队长早做打算，小心为好啊！这个山洞倒还有用，正好离那几个村子也近。是啊。不过咱们得先看看有没有水源和回旋的余地，咱可别像当年马谡那样涉水上山，犯了兵家大忌啊。咱们就在这儿安顿吧。又是你啊！俺能杀鬼子。你能杀鬼子是吧？你去杀呀！老跟着我们算什么呀？倒霉娘们儿，再跟着我们，当俺娘给你抓起来！啊，不，甭跟他废话。哎，芳芳，芳芳，让轰走。别老跟着我走。好没娘了。我知道了，路上小心。是。写的啥呀？威州城马家大院成立亲善会。啥？哎，这马祖树老小子可是不要脸了。要我说，干脆镰刀脑袋也救下来得了。我以为啊，亲善会声势很大，城里的鬼子和各路汉奸都到。如果能杀几个鬼子，肯定能扩大我们的影响。李队长，这可是个机会啊！反正老子就是不草你小鬼子。哎呀，这桌菜怕是不好吃啊！就你胆小。日本人呀，肯定会加强戒备。咱们咋混进梅州城啊？咱们的这些家伙事儿咋带？要我说，咱们最该对付的是鬼子的炮楼，那玩意儿戳在那儿，咱们整天吃不上喝不上，只能在山里打转转，真憋屈。这样，下山去找几件拉花的衣服，
我们这次回老汉街喝喜，瞅准机会，往佐藤眼里削根橛子。 出席钦善会成立的人员名单，请稍作过目。我们的人会安排在马家大院的周围伺机行动。这是皇军一次单独的秘密行动，马昭一的保安大队不会有半点知晓。另外，为了确保安全，将由我代替少佐大人出席钦善会的一切活动。哎。 这佐藤的两笔字儿真是不错呀！别说，要说这小日本还真挺杠。你说这洋车，它就比那毛驴子快，洋火它就比那火镰刀好使。这小日本有飞机、大炮，还有那铁王八。啊，他们说过来就过来了，国军好几万人呢。 看似花艳，根是本。哎呀呀呀！既有富山的朴拙，又有王宠的精妙，还不失文征明的洒脱，绝了！王县长过奖了，王会长。 您这福墨宝留给我做个纪念吧。哎，这可不是给你造财缘的呀，太君，不成敬意。
以此表达马某对皇军的忠诚。街上来了一支拉花的队伍，围观百姓很多，场面混乱。让盛远军撤离吧。是。交给我爹，您就放心吧。欢迎随队前来。爹，那你们先回吧啊。走不了了，快点我走。现在想想，成立亲善会就是鬼子的圈套。是，鬼子不会善罢甘休，咱们得躲起来，过了这日再说。嗯，你看看，我就说是凶多吉少吧，你们偏不信。还是俺的辣椒雷好使吧。哎，你什么弄的呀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要不是他横插一杠子，还能多弄死几个小鬼子。你拉倒吧，要没有秀兰，你们俩都不会活着回来。
刘秀兰跑了，啥？跑了？去，把村里能喘气的都给我叫来，不交出吕秀兰，活剐了他们。是。简图，报告。太君呐，我可不敢杀人呐！太君。是村里面人说的，不管怎样，还请李队长想想办法，救救乡亲们吧。拦着他，哪儿都不能去。我知道了，你回去告诉道长，我们会想办法的。以后能不杀人就别杀人。折寿啊，我知道，我就是想把这吕秀兰和那些个土八路都引出来。整个维州城让你们闹个鸡飞狗跳。那佐藤怎么想？土八路闹得越厉害，就说明你们越无能。日本人不好惹。也别把这帮穷鬼们逼急了，兔子急了还咬人呢，明白吗？爹，你就放心吧，我们的炮楼固若金汤。哎呀，你就讲究点吧。这告示都贴出去一天多了，这明天就是咱们一个坎儿。抓不住李秀兰，咱们老马家也好不到哪儿去。那能咋着啊？咋着？汉奸也是亡国奴啊！这账单是这样造的。陆参谋还是造账单的好把式啊！哎，陆参谋。你这个计算机还真行。这黑炸药尽量多放，记着一定要压实。可惜啊，咱们的硝粉太少，威力不够大。对了，这个炭灰也要多放，黑烟一起能短时间阻止鬼子的射击视线。至于风向，那就看咱们的造化了。黄金说了，还有谁窝藏了女八路？没有证据是不会到这儿来的，说吧，都是乡里乡亲的，免得麻烦。汽油是。皇军就要点你的天灯了，还是赶紧说吧。娘，娘，哎冤我，哎冤我。
说出吕秀兰在哪儿，就放你们回家。不说，就都得死在这儿。知道就说出来，这儿可不是什么好地儿。我告诉你说，进来的就没有活着出去的。哎，太君。 都给我打起精神来，看好了，就不信他吕秀兰不来。这日本人是真他娘的狠，当场就点了天灯了。这日本人就是一群喂不饱的狼，我们马家把祖上留下来的煤窑都白白送给他了。现在可好，人不是人，鬼不是鬼呀。爹，我看。 这少佐是不是怕出事儿，派皇军保护咱呢？你个混账的东西！那日本人就是拿你爹当鱼饵啊！成立亲善会，那是佐藤的主意，他怎么没来？那枪声一响，小鬼子立马就到了。这就说明他们事先有埋伏。连你这个保安司令现在都蒙在鼓里呢。我看呐。 这日本人靠不住啊！咱们不能掏心掏肺的为他卖命啊！这要是一个村儿一个村儿的出去抓人，万一碰上他土八路，咱们就没命了。我这也是没办法，那日本人说了，三天之内抓不到吕秀兰，那几个村儿那都得插黑旗呀！插黑旗，那得死多少人呢？ 撒下如此诱人的鱼饵，吃鱼都会上钩的。兔八路一定会中计的。广泛的传播消息，严密布防。记住，不要恋战，更不要让马祖叔看出我们的想法，明白吗？嘿。 你认识吕秀兰？她还是个孩子。那就是你知道喽，都是乡里乡亲的，说出来就完了。告诉我，马上就放了你。给我打！ 姐，你都一整天没吃东西了，少吃一点，喝口菜汤也行啊。姐，你哪来那么大胆子啊？一个人举着砍刀就敢朝日本人堆里冲？那小鬼子可凶了，平时不带枪，到咱们村里那都没人敢惹。 还得好吃好喝的招待着，别说你一个女人，就是俺们游击队那些大老爷们儿，那见着对面来的鬼子，手也哆嗦呢。姐，俺再把他给你让让。小鬼子杀了俺全家，三堂兄弟，放俺出去，这个给你。
犯叫吕秀兰，庄子头村的，村子里百十来户人家，让小鬼子钱杀光了。俺没亲人了，秀儿是俺的救命恩人。他那么小，不能让他因为俺丢了性命。三堂兄弟，放俺出去，小鬼子要的是俺的命，俺去把杏的命换回来。姐啊，你这是白白去送死啊！从小鬼子杀了俺全家那天起，姐就把自己当成死过一回的人了。一闭上眼，那天发生的事情就在俺的面前打转着。俺娘家穷，没人说话，把俺嫁到庄子头村。俺男人年纪小，办喜事那天，他领着小伙伴们放了两根子炮仗，正巧马祖叔带领的小鬼子打村头经过，听到动静，以为村里来了八路。俺眼睁睁地看着小鬼子砍了俺男人的头，生命锁死死攥在他手里。打那儿往后，俺就不知道啥叫害怕了。俺一门心思想杀鬼子，村里人见了俺就躲，生怕沾了晦气。就是秀儿一家人对俺好。秀儿的娘因为俺被小鬼子活活烧死了，秀儿现在在炮楼里，俺没脸再活在这个世上。俺豁出性命要把她给救出来。三堂兄弟，求求你了，放俺出去，小鬼子要的是俺的命，俺去把秀儿的命换回来。姐啊，俺不能让你一个人去，俺是男人，俺不怕死。四堂，四堂，四堂，看样子两个人已经离开一个多时辰了。二蛋，抄近路给他追回来。知道了，芳芳，走走。三堂，就把姐送到这儿吧。姐的仇姐自己报，犯不上白白搭上你的性命。快回去，免得队长担心啊！啊，姐，不是说好了一起去吗？你咋能临时变卦呢？俺不怕死，俺要跟你一起去。三堂，听姐的，快回去！我一去，你们放手，你们放手，都是俺的主意，是俺的主意。再狠，再狠，连你一块绑上。老爷，哎呀，又咋了？我这右眼皮啊总跳，这心里啊慌得很。老爷，老爷，不好了，炮台那边出事了，少爷的手下把个老东西打死了。哎呀，你说这个逆子，这是想把马家往死胡同里逼呀？老爷，要不咱搬到城里住吧？这一天天的。你赶快多找人守住炮台，马家就不会有事儿。快去。是。这倒好，还没把山贼咋样，又蹦出个吕秀兰来。明天要是交不出吕秀兰，我看你们父子俩怎么向佐藤交代。队长，老家来人了。
从老家出来半个月了，为了绕开魏州炮台，在山里站了好几天，差点误了大事。李队长，总部命令，事关整个战局，绝密。哎，三堂，信里都写啥呀？对呀，信里都写什么呀？俺只听见来的人说是总部的命令，绝密。那具体啥命令，俺不识字儿，俺也说不清楚。你们呀，也别问他了，还是我给你们算一卦吧。对攻打炮楼，你有没有什么好的想法？这魏州炮楼易守难攻，就咱们现在这点装备，即便有办法，胜算也不大，弄不好还得赔上兄弟们的性命。炮楼必须拿下，我们的大部队马上就要来到这里，不拔掉鬼子的炮楼，影响整个战局。咱们这一带是镇守正太铁路的要地，战地医院搬到这儿，这说明八路军要有重大行动。这么绝密的消息，李队长，你没把兄弟当外人。只不过，咱们这帮兄弟没有打攻坚战的经验，也没有打攻坚战的设施啊，所以我想听听你的巧法子。鬼子要的是吕秀兰，我们可以将计就计，绑了吕秀兰，送到炮楼。这样，我们就可以尽可能的接近炮楼，瞅准机会把它炸了。关键鬼子和汉奸马兆义也不是傻子，保安队和村民都沾亲带故的，用吕秀兰做诱饵，难免不会发现。主要是咱们的武器也不行，就这几个土炸弹，你炸不动炮楼。所以啊，胜算不大嘛。胜算不大也得干，哪怕是剩一个人，一颗子弹，也必须完成任务。天宇，我参加过红军主力的转移，那个时候我们很弱小，就是凭着不屈不挠、坚韧不拔的精神，在敌人的包围中生生打出一片天地。可以这么说，这个世界上没有哪支军队能和我们八路军游击队相比。对未来，我们充满了必胜的信心。这魏州炮台地势险要，上台阶就不容易，何况这都是石头和混凝土。关键是啊，这炮楼上还有俩大灯，一到晚上四周通亮。哎，还有，嘿，现在又加了两个流动哨在这儿。上次我们跟二愣哥扒铁轨，就是被这狗日的流动哨发现的，要不然我们早接近炮楼了。没用，就凭这几个瓶瓶罐罐，就算是靠岛近前，也奈何不了鬼子的炮楼。这鬼子的火力这么猛，这一打起来，咱们也根本靠不上去啊。所以啊，跟着敌人的思路走，那是兵家大忌。让鬼子摸不清我们的路数，才是万全之策。关键是，
要以巧取胜。都散了，都回去再想想。我心里还是没底，鬼子炮楼的火力那么猛，四周又都是开阔地，一旦被发现，我们就全暴露在鬼子的炮火之下了，弄不好一个也回不来。用李秀兰做鬼子的诱饵，目前是唯一的办法。天宇，如果仗打起来了，我带弟兄们冲，你就守在这里。你腿脚好，脑子灵活。如果回不来，拿着，这是鬼子炮楼周边的地形图，这张图对部队打仗有好处。你把它交给八路军首长，告诉他们，我李洪山和游击队尽力了。姐，你别着急，那鬼子的炮楼不好打，队长和大伙都在想办法呢。等他们一有了主意，我马上就来告诉你。你先把饭吃了，啊！报告队长，道长带着几个乡亲们上山来了。道长，队长啊，今天是鬼子期限的最后一天了，如果期限一过，上百户村民命将不保啊！万望李队长能够伸以援手，解救百姓于水火呀！如果能帮得上忙，望李队长吩咐，贫道将和乡亲们一道，万死不辞。队长，队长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大家伙别着急啊，我们正在准备打鬼子的炮楼，起来，都起来，都起来，起来吧，起来吧。这样，道长，你看你能不能找几个村民跟我们一道前去？这对迷惑鬼子、营救杏儿大有好处。这没有问题啊！乡亲们都躲在一处废弃的砖窑。我们来之前呢，我们担心呐队伍上的火药不够用，我们把村里的木匠、石匠，还有青壮年，还有造火药的把式，全都集中起来了。现在啊，就缺李队长给大家伙拿拿主意呢。太好了，康康。把那些碎石和灰炭已经压实的罐子拿到山洞外，填装炸药吧。是。李队长，师傅为您亲手熬的药，您赶快趁热喝了吧。谢谢啊。打了这么多年仗，可从来没见老百姓这么帮忙啊。同国民党的正规军，还有你们严长官的晋绥军相比，我们人少，装备差。你白天说佩服我李洪山，说在这么艰难的环境下带出一支抗日队伍，其实最应该佩服的就是这些老百姓，没有他们的支持，我们活不到今天。你慌什么？咱们是土灾，你赶来土灾啊？你还不走？玉伦要是知道了，别想活了！明天是最后期限，这任意都能到，这鬼子大开杀戒啊，好几百条人命啊！这土八路，我得扒了他们的皮！老爷，老爷，您看，佐藤太君送您这字儿，哎呀，从哪儿？
命都没了，还要他们？弟兄们，这么多年，咱们大大小小也打了几十场仗，和鬼子拼肯定有伤亡。两年前娘子关一战，鬼子的一个师团打垮了国军的三个精锐师，陆参谋就是那次受伤的。如果不是道长搭救，恐怕就被狼吃了。当时也没有药，长官就给了我三个山药弹和一颗手榴弹。三个山药弹就是三天的口粮，吃完山药弹就剩手榴弹了。所以仗打到今天，无论共产党、国民党还是地方抗日武装，都在拿命和鬼子拼。拔掉炮楼是解救乡亲们的唯一出路，也是上级交给我们的任务。哪怕是剩一个人、一颗子弹，也要把鬼子的炮楼拿掉。我宣布，如果我战死了，由康二蛋同志接替指挥。康二蛋同志牺牲了，指挥权交给李芳芳。记住，战斗中我们要尽量保护陆参谋，他还有更重要的任务需要完成。李队长，我把您交给我的任务转交给康三堂了。我有打攻坚战的经验，就让我跟你们一块儿去吧。弟兄们，为乡亲们报仇，为我们的父母兄弟姐妹们报仇，这场仗必须得打。这肯定是场恶战，打起来生死难保。如果说谁不想去，可以把枪放下，回家种地娶媳妇儿，我李洪山绝不勉强。这次行动由陆参谋担任指挥，能不能拿掉危楼炮台，就看你们的本事了。按照我们部队上的规矩，抓到他就要打头阵。哎呀，怕个球啊！俺来这就没打算活着回去。对，不用抓了，喊一句。你送我一个，喊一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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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也去，我们都去，喊一句，都去。站住！干啥呢？军爷，俺抓住双子头村的那疯婆娘了，求皇军开恩，免了俺们的死罪吧。哪村的？棍儿哥，不认得俺了？俺是庄子头的小石匠。司令是吕秀兰。
狗被炸，你没想到；你父亲马祖树逃跑，你没想到；你没想到，你没想到。那个疯婆娘冲进了炮楼，吐炸弹，把炮楼的炸药给引着了。我父亲是大大的良民呐，我们马家和他土八路不共戴天啊。山外君，知那人不可信呐。来人去！不共戴天！不共戴天！总部急电。将军，师团司令部发来急电，在西北的山区发现八路的驻力，上方命令我们要不惜一切代价的保护铁道线，立即整肃保安团，将其加入皇军的战斗序列，准备八路对我们的进发。嘿，你跟他们说，支那人跪下，少佐让你们都跪下。太君，你就饶了我吧。太君，我认罪，你就饶了我吧，我自裁。快，割掉我一只耳朵，要不我就没命了。赶紧的吧。赶紧的，啊！太君，我都自裁了，你就饶了我吧。俺不跪，咋都是死，俺不跪。我也跪着磕头！跪着磕头！哎，告诉他们，不服从于天皇陛下就必须去死。少佐说了，不臣服天皇，就必须去死，死就死，咱不给鬼子磕头！跪着磕头！区委批准，从现在起，你就是抗日武装的妇女干部。希望你严格要求自己，早日成为一个合格的战士。秀兰，我们的大部队马上就要到这里，你现在的主要任务就是组织乡亲们准备担架和吃饭的家当。居然有这么大的行动，没想到，真没想到啊！
对了，咱真不上去了。哎，听着，我们这次的主要任务就是扼守通向栈道的平原，防止石门的鬼子出兵增援。秀兰，你去组织三营孙子弹药队，准备救助伤员。是。 仗打得漂亮，你看娘子关、王林煤矿，还有静清火车站都被咱们占领了，60里的铁路全都给他撬了，还是大部队作战痛快啊！掐断正太铁路，小鬼子的补给线就断了，这对华北正面战场那帮助可就大了。哎，同志，去环路线城市这条道不？你干嘛，老乡？啊。 顺着这条道啊，直接往前走，见岔道右拐，上了桥就是大道。哎，好，知道，谢谢。好嘞，老乡慢点啊。队长，上上村的乡亲们已经上去了，我再上其他村看看。好，辛苦了。哎，干嘛呢？主力攻打景星煤矿时，救下了一名日本孤儿。 你荣臻首长指示，收容抚养后，派专人送往怀路县的日军驻地，转交他的亲属抚养。干嘛？队长，鬼子杀了我们那么多人，凭啥对他这么好？我从命令。拿着。
我们已经到徽州城了啊！队长，徽州城也只有几里地，鬼子要骑马开车过来，顶多半个时辰。情况紧急，赶紧安排乡亲们转移。哎，那我去了啊！队长，大部队要转移了，那这一路伤员怎么办呀？赶紧转移，先把地雷收了。好，好，好，你把这个都撤了。 敌人，只要挡住敌人3个小时，我们就能渡过胡泽河，一定要保重，坚决完成任务。 你安排乡亲们转移了吗？已经转移了。那雨，第一分队和机枪排守在这里，注意分散火力。二蛋，哎，你去调了，同志。好。老大，啊，这不是你待的地法。嗨，在人法员，在方法方，从现在起啊，我们都是八路了。注意安全。 三个连队，三个师团他也过不去。这儿确实是打阻击的好地方，不过这可是个绝地啊。 山的东边有个隐秘的小道，你、二蛋、芳芳，你们守在那里，阻击完鬼子从那里转移。好，好。天宇，按正规军的阵势，安排机枪排。嗯。吹唢呐，扯起大旗。 八路师的圈套，我们侦测到八路的电台就在附近。报告关医生，嗨！想当年，韩信在这儿背水一战，今天我们也要背山一战了。 小鬼子的队形是散开的，这是典型的独立单人作战。天宇，如果我活着，咱俩还做搭档。准备战斗，听我口令。 70米，50米。
40米，20米。 算，邱大将，
们跟你拼了！啊！快点，杀！杀！抓活的！